还有姓张的进那个洞，他脑壳就疼了，脑壳就疼了。平凡人都能进得洞，为何张县人进洞就头痛欲裂？此事究竟有何隐情？洞中是否藏有诅咒呢？带着这些疑问，我们今天进入五峰左权洞一探究竟。根据店家跟我们说啊，以前这个左权洞它是由我们当地的那个方言左权洞，左权就是说在里面可以借钱借米这样一个传说。他说后来呢，有一户姓张的人家在里面借了东西呢，他不守信用，他不归还了，后来就借不来东西了。而且每逢姓张的人进去啊，就会在里面头痛欲裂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也是去验证这个传说。刚好我也姓张，我们智导也姓张，我们两位姓张的啊，带着我们伟哥然后进去一探究竟。如果我们实在疼得受不了，就让乙哥把我们给拖出来好了。我们这时候请了一个小向导，是当地的一个小帅哥，他很腼腆啊，给我们带路，我们去这个洞里面一探究竟。好了，出发。你就是左权洞啊？看下面，哇塞，好大哦！也就是左权洞的主洞口啊。哦，给你的下去的。他说的上洞在哪里啊？哦，那是上洞。这时候我们进上洞啊，这时候就是验证我们姓张的会不会头疼。哦、你疼不疼？但是还没有感觉。有没有发育？但是我这个很紧张。很紧张啊。对啊。那是正常现象。先人犯的错。要让我们来承担吗？哦，我天，这莲花宝座，这就是他们说的莲花宝座。哪个？这。哦，对。真的像莲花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这就是他们说的那个祭台。这里有很大一个台子啊。哪里？那里面这一个台子。这个吗？对。当时这里是有一个菩萨，可以在这里寄东西。后来每逢姓张的进来了之后，就头痛欲裂。但是我这时候感觉还好。这里有个灶台，这不是消坑的那种灶台，这是明显是生火做饭的灶。这个小洞道非常的小，哇，通到第二层，可以通第二层啊？对。哇，进来后洞腔非常的大。哇塞，好宽阔。里面有一种水井。有水井吗？不行，我怎么感觉有点晕呢？我怎么？我感觉你的脸好红啊。是啊。哎，不行，我感觉这个安全帽戴的都有点。哎呀不行了，哎呀。我都疼得板下来了。实际上没有什么疼的感觉啊，这个完全是子虚乌有。我感觉这跟进别的洞也是一样的，但是呢下面有个非常好看的泉眼，我决定去尝一下那里的水。好了，出发走。看这个泉眼，水看得很干净了、啊、但是这旁边有很多脚印，还是不喝这个水了吧，怕喝了这待会儿头不痛肚子痛，那就不好了。啊，可以看到这里洞墙很高啊，这里可能有20米，洞墙很宽阔。我们这时候去左权洞的主洞一探究竟，原路返回，出发。由于进入这个左权洞的上洞，我们头没有痛啊，现在呢就进下洞去看一下脑袋会不会痛，就是前面黑漆漆的那个洞口，这就是左权洞的主洞。你们小时候是几个人进去的？我小时候有姑妈，然后姐姐，两个姐姐。哦，好几个人进去的。嗯。走好深的。走到那个里头有个火，那是蛮浅。哦，就有匣子了。嗯。看起来这个左权洞的主洞是非常的深邃啊，这也是一个小水洞，有附近村民的一些生活用水都是排到这里面来了，可以明显的感觉到很大一股异味。可以看到这个地上有农药的瓶子，这里还有水管，这里还有电灯泡，这就说明这个生活垃圾是冲入了这个洞里面了。还有取水也是从这个洞里面，生活用水是排在里面的，然后生活用水又是从里面抽出来的。这里有水管，然后这上面有电线，下面极有可能有抽水机，看吧，
这里还有灯泡，这里有打火机，这很多垃圾啊，这里面继续前进吧。这时候我是真正的感觉到脑袋痛，但我痛呢不是因为这个传说，也不是因为什么诅咒，而是因为这遍地的农药瓶子和生活垃圾，这个全部都排在这里面了，感觉非常的痛惜啊。以前左权洞呢是在武功这边是非常出名的，也是有不少的游客以及驴友过来进行一些户外活动，但是这里呢可以看到已经是被污染被破坏了，感觉非常的痛惜，这是让我非常头痛的一点。我们继续往洞道的深处前进。知道你头痛不痛？好吧，那小向导已经到前面去了，我们继续前进吧。哇，这里好多个小品，这里还有一个灶，这里很大的空间呢、啊、这个下面原先是有一个水潭的，然后这个抽水机也是放在这里，那个前面那里是有一个蓄水池。这边还蛮漂亮的啊，这个是钟乳石田，也就是说我们常说的叠潭。然后这个水呢是没有被污染，然后还非常的干净，因为它这是从这个洞壁上面流下来的清水。这边也没有生活垃圾，还挺漂亮。继续前进，哇，这里有很深一个潭，潭内没有任何生物，这里是个瀑布，清澈见底，还挺干净的。我们继续探索主洞道，这里有很多农药瓶子，然后呢这边水潭里面可以看到已经污浊不堪，然后这里是有一个水池，这个水池就是村民在这里取生活用水的，它是从这个上面滴下来的水。这河里面非常的脏，就感觉非常的痛惜啊。原来你们小时候哪个一头就瞎子啊？哦，那个叫狠虾，是1970年的时候发现的一种新物种。这时候我已经来到了左权洞里面最大的洞厅，这旁边就是地下暗河，但是里面充斥着猪粪的味道，此时我也感觉到格外的头痛。这个头痛呢不是因为一些诅咒或者是传说，而是因为我看到这个环境真的是非常的心痛也头痛。我相信不光是我姓张的头痛，而是每一个有着保护环境意识的每个人看到这一幕都会头痛。我把这个垃圾能带一部分的就带一部分出去，这个确实看着拍出来的镜头也不好看，然后这个真的是感觉让我非常的心痛。我们走过了太多的这个山体洞穴，而且左权洞是如此的出名，没想到环境已经破坏成这样了。现在我把这些垃圾收一下带出去，丢到垃圾桶里面。刚才这个小向导了，他说他小时候还到这里面来捉过小虾米啊，那个时候的这个水还非常的清澈，但是现在闻着这个河里面就很大一股猪粪的味道，然后遍地都是这个生活垃圾。这个小朋友他也在帮我收拾这个垃圾，他是当地的村民，他们小时候进来的时候这里还很干净吧，那个时候。你今天好打的，你再赌出去。我想赌出耳的。这小伙子好样的，有这个觉悟意识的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少，为他点赞。收了满满的一袋，来吧。小心有口子，拿了一个灯泡。你们俩看。那里还有个灯泡，这里面主要最多的是什么知道吗？农药瓶子。这是易拉罐，啤酒瓶儿，啤酒瓶子。小伙子非常的棒，
这就是我们进入左泉洞的所有收获，满满一袋垃圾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拜拜。